哎，你啊，我买了2个，他只掉1个，这个就不拍了吧？网友看到贴了口水了。有的网友进行兴奋攻击，把最好的祝福送给这2位对我很好的粉丝网友们。现在跟顺丰小哥拿我的快递啊，我的手机机，对啊，刚来到了这个顺丰啊，这个是好为新买的2手手机 OPPO Reno 5啊。为什么买这台手机呢？原因有一个啊，之前在直播的时候用的是豚鼠叔的手机，我们都是用那种淘汰下来的手机直播嘛，对吧？但它速度不太行啊。后来我就用了一下我的 OPPO Reno 3，我自己原本现在在用的，这个也是我去年2022年的8月份买的2手的，花了500多块钱。然后我发现这台手机可以直播啊，也蛮流畅的。即便它的画质再差啦，不过至少它流畅，声音说话清楚。然后我就决定，我再买一台 OPPO Reno 3。但是呢，我在买 OPPO Reno 3的过程当中呢，我发现 OPPO Reno 5其实就是往上升级2代啦。我发现其实可以买一个容量更大一点的，价格也不算太高，因此呢，我就下单买一个了啊。现在来拆箱，刚到的，我在网上买的这台 OPPO Reno 5是8+256G 的啊，刚好可以弥补我现在的这个手机容量的这个焦虑啊。我现在OPPO Reno 3是128的，128很明显的不够我用啊，就是因为现在这个资讯的时代嘛，这些东西实在档案是都非常大，所以这128G 的不够我用。因此我就想说，那我就升级一个，然后买的是 OPPO Reno 5的话呢，花了480块钱。问了一下哦，它这个屏幕呢是用国产的，如果是原厂的屏幕的话，得卖820元人民币。现在全新的 OPPO Reno 10也只要1700而已。全新原厂屏的 OPPO Reno 10 1700，跟这个2手 OPPO Reno 5的那个原厂的那个屏幕820，经过我思考，与其要买820，我们不如就充1700，但是没这个钱嘛，对吧？因此呢，我就想说，那国产屏是国产屏吗？买回来先试试看啊，拿出来了，这就是国产屏，这有点厚的感觉啊。这边这台呢是 OPPO Reno 3，这个是 OPPO Reno 5，这后面呢有写他们的这个编号，这是2手的手机，那我就用看看，用个2天哦，我自己拿起来安装一下，看一下行不行。然后要不行的话，我就还回去；然后要可以的话，我就用下来了啊。我再顺便再吐槽一下哦，这手机打开了，手机打开是这样子，感觉屏幕看起来还行啊。我在吐槽什么呢？你给了这个便宜的普通的这种插头就算了，你一个 OPPO Reno 5，人家是用 Type C 的接口，你给我一个苹果的，那商家你会不会太夸张了？这是真的是从里面拆出来的哦，哎。无语了。现在人在东势地铁站，然后6号线往西坐2、3到北海北。Hello， 又怼你脸了，走。Hello， 出站喽，脸书还没来啊，这附近先转一下。这是新买的手机，就暂时拿它直播啊。一般的视频 vlog 我还是带麦克风的，我有时候会自拍，会觉得特别远嘛，啊，那会儿要带麦，要不然呢收音就会出现声音特别小这种情况，后期拉都拉不回来。里面有没有卖那个明信片的地方啊？有，这里门口也有那个黄包车欸。黄包车是什么东西？你知道吗？就是人力车，人力3轮车。为什么要叫黄包车呢？它黄的呀。那为什么要叫包呢？它那个后面有个那个盖子可以翻开，然后打开来可以感觉像把你整个包起来一样，叫黄包车。我自己想象是这样啊。哦，你自己想象？因为我觉得它这个字面意思应该就是这样的。你在北京这么久，你有坐过那种就是3轮的，然后铁皮搭起来的，那种后面坐2个人那种3蹦子？对，3蹦子你坐过吗？对啊，坐过，之前老坐。装修的时候去建材市场，然后男一两就说我要去哪里，然后就坐上去，10块钱15块钱，可能还是蛮方便的。你好，我问一下，这里面有明信片卖吗？啥？明信片？不知道，没有。那里面有邮局吗？邮局没有。哪有邮局？邮局在外面呢。邮局还有后海啊，得走到后海去是吧？对。哦，脸书还没来啊，在等他的时间，我们先来搞一下这个明信片啊。今天打算来这边寄2张明信片啊，然后用那个 EMS 挂号的方式寄出去，然后感谢2位网友啊，一位是给好威这个打赏的啊，另外一位网友是寄那个要给我的。你们这边可以帮忙寄吗？寄快递。对。寄明信片寄不了。这是自己寄，一盒一盒的是吧？对。哇，这么多啊！这一盒多少钱啊？这个？35。一盒35，30张是吧？对。哦，这里面是各个景点的。对。
里面有那个卖那个一些纪念品小东西的吗？里面也有啊，买纪念品也里行面贵呀，外面便宜呀。啊。是。像这样的福字，这种的冰箱贴都有。哦，还有冰箱贴。万能的小店。你看一下旁边另外一家，这边肯定也有。我看到那个有他挂了这个福字了。看一下这家有没有啊？有那个明信片吧？对。哦，这种有那个什么光府的明信片吗？哦，有故宫的其他的啊。你们这边都是一盒一盒卖的是吧？这一盒的，说北京的这样的1盒元的。哎呦，你还有卖邮票吗？邮票没有。那个人来了啊，看他跑不跑？你猜他看到我们会跑，会不会跑起来？应该不会吧？他应该会很淡定的走过来的。对啊，本来他想，然后走过来说：“嗨，你来啦！”想自己快到了。徽章票，你们看有没有什么谁需要，可以拿回家，可以带给你的家人。演出你看你要不要？恭王府这个票看起来不错。我要票，正好。对对。多少钱的？这个最便宜的3000多，最贵的4000多。是吗？对对对，刚出来的。看着挺好用的啊，挺好用的，是挺好用的。小轻，声音什么都能听到。对，能听到。我等一下的话进去里面我就挑个明信片啊，然后可能要没时间的话我就不在这边写，我们去餐厅写也可以，就能盖章就行了。实在没有明信片的话，这个我还有一个票根可以寄给网友啊。你就拿这张啊？对啊，我不是还有一张？那我怎么写字？也是哈，也可以哦，拿门票寄也可以哦。对啊，赠票。到时候可能我得还搞个信封什么的啊，要搞个信封，要不然的话就可能会丢失。对。上次你寄给我的，到现在还没收到。那没办法啊，我靠。3张是吧？这个票不收走吧？是要回收的。哦，要回收的是吧？拿到票了。哎，是3个人一起的是吗？对。好，3个人一张。为什么他要这么多福字？看这边主打的就是一个福字，多福。因为乾隆好像是特别喜欢福啊什么东西的，我瞎说的，你当野史听。好，继续讲。乾隆他特别喜欢福气啊什么东西的，这个人比较叫什么虚张声势，还叫什么喜欢这种虚张声势。对啊，所以那个和珅为了讨好他，然后也搞了这么多东西。验票成功，共3元。现在这边已经进来了啊，然后这边是恭王府跟它的花园啊，是国家5A 级的景区啊。这个王府占地面积大概是6万平方米，始建于清乾隆的42年啊，1777年的时候，在明代的旧园上面去重修的啊。那这个府邸修完之后呢，先后作为和珅啊，就是乾隆的这个宠臣和珅，还有庆王永龄的府邸。然后在清代的咸丰年间呢，也就是1851年的时候呢，是恭亲王奕欣成为他这个宅子的主人，因为是叫恭亲王嘛，所以最后呢就叫做恭王府。门口一对石狮子啊，公的都是在右边，母的都在这边。对啊，你上一次不是说那个母的下面是压着一个小狮子，公的玩球吗？对。这个知识我是从你这儿得到的。这是说我从我丈母娘那边得到的。好多人对，一个传一个，一个传一个，就这么传开了。人传人。讲这个人传人，就感觉有点像是什么？又到那个仿佛又的东西。对啊，又回到了时光倒流了。恭王府。领这个福袋，领这个福袋呢是沾香何大人的福气。人家是专业的。这个领福袋沾何大人的福气啊！哇塞，这个店很大哟。为什么它这个瓦是绿瓦呢？呼吸兽很满。对。但应该不会超过故宫的规格，不会僭越啊。进来了。好多人在这里面。恭王府的全景特别大，很多旧照片。就明治维新那会儿就已经有很原始的照片了。封爵制度的确立，天聪9年皇太极。现在来到后面来了。在讲修复啊。修复管理处，腾退复工。哇塞，这部电视不得了哎。对啊。你小时候应该是没有见过这种电视。我小时候是也有。你还见过这种电视？见过不会动的。我小时候的时候就是看到它已经不动了，在台湾也有。然后再来就是大一点的，也是这种肥肥的。这牌子一定要拍下来。就是复接。这要是真的的话，实在是人生实在太有幸了，可以看到这个。参观完刚刚那个展览之后，往后走有一个食品店。有佛楼，可以看到这个转的，还有是藏店，佛教。这个
这边是确实是蛮大的，而且有很多的这个福字啊，这特别适合这种年末年初的这种喜庆的氛围。碍于这个视频的篇幅啊，我就不会给大家唠叨那么多啊，因为像是做这种博物馆的内容的话，其实就效果不好。刚刚大家花了30分钟左右，在前面看一些展览啊，还有讲述到修缮的部分，然后现在往后走，这个地方就是它的花园。请看这边，它上面每一个窗户都不一样，就是造型各异呗，要的就是这种效果啊。有些人就得这样，每一个窗户不一样。造的时候就为了凸显他有钱嘛，他还花了好多小心思、小巧思在里面。整个这个王府里面，什么各种各样的福字加起来，可能得有9999个，还多少？这么多福字啊！对，造型各异，每个福字都不一样。肥的流油啊！肥的流油。这个水池子里面的锦鲤很爽哎，这里面应该是有加热的啊。它是这样的，这个水它只要是活的，它应该就不会那个就不会冻住了。对，这个是跑到故宫来了吗？我靠！啊，在后面还有一个花园呢。哇塞，好像很少看到有王府里面还有一个这么大的这个花园。哦，我感觉比皇帝还要爽。真的，故宫的后花园我觉得都没有这个好，所以它要再建一个颐和园。不知道这里面有没有卖明信片啊？不过看起来像没有，感觉是像一些卖一些贵重金属的。所以刚才为什么外面它所有的明信片，北京所有的景点没有，就是恭王府没有？它可能怕那个引起恭王府的那个注意。买2张那个福字的，然后它那个福是会那个反光的。感谢网友给好味的支持啊！出来了啊！听到咔咔2声，咔咔声音啊！你确定是2声吗？我买2个哎，朋友，只有1个哎。啊？现在打电话给这个上面的商家。喂，你好。哎，你呀、我买了2个，他只掉1个，只出来1个。哦，有可能。我就想说奇怪的，喂你好，就在边上啊。对啊。这回音，哇塞，这个声音感觉是那个什么360度立体的。哦，这里还能盖章是吧？哎，2张福字是吗？对，2张福字是吧？出来1个是吧？对，是，对，是啊，我还以为是他2个套在一起，我想说哇，现在这么智能了吗？谢谢啊，在这边盖个章，这个可以拍得出它有点发散的样子吗？嗯，能拍出。好，那我就买2张，然后盖个章，然后回去。哎，这边还有邮票啊，像是这有邮票用口水就可以了啊。这个就不拍了吧？网友看到贴了口水了。又对网友进行竞争攻击。对，这是用好味口水贴上去的啊。这是有我的 DNA 的。好味为你们付出了，真的，好变态，付出了体验。盖个福吧。对，这边的特色就是福字，祝愿大家在新的一年福气多多。对，把最好的祝福送给大家。把最好的祝福送给这2位对我很好的粉丝网友们。接下来内容的话就不写给大家看了，然后我会再联系本人，请他们收一下这个，谢谢他们的打赏，然后还有买药给我。OK， 完事，搞定啊！心愿已了啊！还是非常感谢大家一直对好味的支持的啊！这个亭子这边走上去挺好看的还想要逮住我们偷拍。走了，完事了。中门对狙，三叔主打的就是中门对狙。中午是南京大排档，上菜喽。在家里怎么样？蒸饺1人1个，干蒸饺碰你1个，干你的脚，很变态。写了很多就是猪弯弯。吃完喽，闪人。拜拜。好，再见。好了，那今天这条视频就跟大家聊这么多，我已经准备了下地铁了，也跟他们2个分开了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期待你的留言，明天见，拜拜。